二战时德军兵力究竟如何？陆军装甲部队尤其引人注目。近日，俄罗斯电视台网站刊文列举了德国军队在过去几年中暴露出来的装备老化、无钱换装、保障不到位、军备备战率低等问题。俄媒报道称，德国联邦国防军，北约最大的军队之一，现在被一系列报道暴露了它的问题：战机不能飞，坦克不能跑。2014年9月，德国联邦国防军派出一个机械化步兵营参加北约在挪威的作战演习。后来有报道称，这支德国部队缺少轻型武器和夜视镜，而装甲车根本就没有武器。但是这些条顿男儿们知道该怎么做，他们拿住扫帚，把它们涂成黑色，然后装在全尸装甲车上，模拟 12.7 毫米重机枪。德国司令部试图淡化这一事件，坚称士兵根本不需要武器。然而，挥舞住木头棒子的德国军队迅速登上新闻头条，给公众留下了深刻印象。德国空军的状况似乎也不太好。明镜周刊曾刊文报道称，一份机密的国防文件描述了德国空军的窘况，67架 CH-53 运输直升机中只有7架处于最佳状态。从2016年起，因保障不力，德国停飞了大量的冷战时期制造的狂风战斗机。故障设备和故障的故事并不局限于坦克和飞机。大约80年前，纳粹德国的潜艇对盟军舰队造成了巨大破坏。2017年10月，德国海军最新的 212A 型潜艇在挪威海岸的一次演习中撞上了一块岩石。这一不幸事件实际上使德国的潜艇舰队战力不复，因为另外两艘 212A 型潜艇正在进行定期维修，并在2018年下半年之前都无法部署到位。对比德国国防军的现状，许多人想知道，曾发动人类历史上最惨烈浩劫二战的纳粹德国军队实力如何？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下。二战德国陆军，二战前进行军事演习的德国陆军。第一次世界大战，以下简称一战，结束后，协约国限制了德国陆军的人员数量，凡尔赛条约也在其装备和机关上设有重重限制，将其打压为警察性质的军队。但德国军方通过与外国合作，暗地研究与发展军事学说和武器，并培育10万陆军的军官团，将其打造为日后扩军的骨干。二战中的德国陆军士兵方阵，德国陆军在此时发展的尤其令人瞩目的是装甲部队。在瓦尔特·冯·布劳希奇元帅与海因茨·古德里安大将等人的推动下，即便德国此时并无坦克，但有素的训练以及完善的作战规范，为日后装甲部队建设打下了良好的基础。坦克生产车间，1935年，
希特勒宣布斯凡尔赛条约，陆军随即开始扩军，建立了36个师，并大量生产装甲车辆，进行现代化装备。军医正在为战争中受伤的德国士兵进行医治。苏德战争初期，德国陆军凭著作战经验丰富和战斗力强而略占上风，不断完成巨大的前行攻势，包围歼敌作战，俘虏苏军数百万士兵和装备。然而在莫斯科战役中，德国陆军失败，后在史达林格勒战役中再次惨败。其他战场上，盟军也将德国陆军击败。1943年，第二次阿拉曼战役使德军失去战争的战略主动权。二战德军士兵与坦克，呼王重型坦克。1944年6月6日，诺曼底战役之后，东西线的德军逐渐退回本土。1944年9月，德军动员剩余的部队发起最后的大规模突击进攻反击，但仍失败。最后，德国于柏林战役战败后，在1945年5月8日正式宣布投降，其陆军则在1946年8月20日解散。隶属德军的狙击手枪械为毛瑟卡尔 98K 手动步枪。二战德国海军。1921年1月1日，依照凡尔赛条约规定，德国成立了新的国家海军。凡尔赛条约严格限制了德国海军的规模与实力，德国只能拥有15000名的海军人员，规定服役长达25年。舰船仅能保有6艘排水量10000吨以下的就是战斗舰、6艘巡洋舰、12艘驱逐舰、12艘鱼雷艇，并额外规定禁止拥有军用飞机、航空母舰和潜艇。德国海军的战列舰一角。1933年1月，纳粹党成为德国执政党，希特勒支持重组海军舰队。1935年，希特勒正式宣布单方面废止凡尔赛条约，并将国家海军改名为战争海军。英国对于德国重整军备的动作颇为担忧，为保持两国较不紧张的关系，于1935年6月18日与德国签订了英德海军协定。该协定让德国受益颇多，可以装备潜艇，并能建立规模为英国皇家海军 35% 总吨位的舰队，总吨位约40万吨。军舰上的德国海军士兵。6月29日，在条约签完仅11天，第一艘新潜艇 U1 就在基尔军港下水服役。虽然德国潜艇已可正常装备，但希特勒不想暴露其战争野心，未批准大规模的潜艇生产计划，并表示希望一切问题即由外交手段解决，重整军备不过是将德国变回一个正常的国家。二战爆发后，相比潜艇而言，德国舰队的其他战舰作为不算突出。德国海军作战舰队。二战后期，德国节节败退，
苏联红军从东部直捣德国本土，同时盟军也在法国开辟了第二战场。德国海军虽然派遣潜艇拦截登陆船只，战果却极小，还损失多艘潜艇。东部则是海军水面建议炮火支援，帮助陆军逐渐撤退。到了战争最后阶段，邓尼兹还计划动用所有潜艇进行攻势作战，但仍无法挽回局面。在战争最后五周内，共有83艘潜艇被击沉。德国重建海军舰队计划的核心人物埃里希·雷德尔，1945年4月30日，希特勒自杀，根据其遗嘱任命邓尼兹为联邦大总统和国家元首。5月2日，邓尼兹在弗伦兹堡组成新政府。5月5日，邓尼兹命令所有 U 型潜艇停止攻击行动，并返回基地。5月8日，德国正式投降，战争海军则到1946年才正式解散。二战德国空军在一战后签订的凡尔赛条约中规定，德国不得拥有空军，但因为德军高层与国内民航公司、飞行俱乐部合作，使德国在航空技术上没有落后于其他国家。而德国空军的真正重建起于希特勒上台后数个月。德国空军飞行员与战斗机，二战期间，相较其他国家的空军部队，德国空军拥有许多地面部队，其中还有一支伞兵部队空降列兵。空降列兵组建于1938年。1940至1941年期间，在各地进行了空降作战，最有名的行动为1940年5月的埃本、埃梅尔要塞战役和海牙战役，以及1941年5月的克里特岛战役。然而，因为超过4000名空降列兵的成员于克里特岛作战中阵亡，从此再也没有大规模的空降作战。德国工厂正在大量生产的 Ju-88 轰炸机。在美国加入二战之前，德国与英国发生过多次大小规模的空战，前者由于在战机性能上略占优势，所以取得了一定的胜利。但美国参战后，英国皇家空军迅速恢复实力，能对德国本土持续的空袭，德国将其反击行动称作帝国保卫战。在这期间，德国空军的力量持续被削弱，到了1944年中期基本上已消失，这使得在西线反击盟军的德国陆军缺乏空中支援。Ju-87 为战争初期德国空军力量的象征之一。在二战后期，德国还为其空军大力打造了各式战机，例如后面讲到的 Mi-262 喷气式战斗机等。尽管该机有多次战术性的胜利，但在战略上不断失败，而且由于数量太少，来的也太晚，所以根本无法扭转德军失败的局面。